其他部门全是些半老不死的，你想想，他是不是人才？再说了，肥水不流外人田啊，十几年不遭家，死在外面最好。你跟这还有联系啊？年30通过1次电话。9号是他妈妈10周年，叫他回来看他们。你好，叶老师。还差一个药品的研究报告，你写了就可以拿到毕业证。好，有什么案例我可以帮你？我需要一个可以让人戒掉毒瘾的方法。后天你拿去，这回多待几天陪他，房间个人整理，住家里。家里最近事业怎么样？还行，没出过什么大问题。反正多养活你一个没问题。我去年参加了有关组织的财经论坛，专家说，在亚洲现在做这个通讯是最有前途的。我觉得是不的。现在大家都不缺，是不缺。但是你可以把你的精力跟资源全部转到这上面。专家说的是半天了，不过他们可能都有别行，各家企业都有各个难处，不容易。我在研发药品的时候，认识了很多吸毒的人，他们每一个人背后都是一个非常艰难的家庭。我觉得你可以帮到他。我记得跟你说过，360号，他们都有自己的规矩。这条道我已经走了，退不了了。